黄金红莲花，作者苏燕德。平时无搭无煞的破主溪，咱人过年后出现黄黄显目的贵客，伊叫做黄金红莲花。伫破主溪南边的报花边，热情开甲满四季。破主溪的南边叫溪南里，属伫太保市地理；北边叫溪北川，土地是新港乡的地理权。在地人讲，请你用台语大声叫溪南甲溪北，毋通用华语叫西南甲西北。若无外人会误解阮遮叫西人甲西北。黄金红莲花，报花边的路长长长，一路行到脚酸酸酸。红莲花，你的生命无久长，毋过你互破主溪发光。红莲花，你的旅途无偌远，毋过你指引阮的家庄。今年你若已经错过，明年请你量早来约会。